大家好，我是小头，今天我来偷这家。嗯，听声音这家应该睡得很香吧。给你摆串，给你摆串，真香。悄悄从二楼进去。嗯，兄弟，你就不能从大门进来吗？不是，你不是睡着了吗？我饿了，起来吃点猕猴桃啊。哦，对了，偷完记得把门关上啊。这人门都不关，你在吗鬼，帮我关一下灯，谢谢。好嘞。哎，兄弟，你也从里面出来啊？你谁啊？我是小偷，你是谁啊？哦，我是鬼。我赌你的枪里没有子弹。